像我们空气比较糟的时候怎么办？哎，怎么办？你又没有口罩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办？我跟你讲啊，你把奶罩提来，拿一半，好，对对半，好啊，把它当口罩。你上面有的穿，下面没有的穿的啊，没关系啦，反正你上面下面不都一样？对，哎啊，这个是一个小巧思，是真的哈。你把那个奶罩剪对半哈，啊，然后把它那个肩带有没有？两边这样勾，然后就可以跳起来。真的真的，大路上很多人都会一直看我，哎，就很棒啊。不好意思，因为大家都会看你的嘴巴是奶罩，不会看你的胸部有没有穿奶罩啊。这样是不是焦点？一天比狗萌他焦点都在这上面有没有？对啊，有一次我走在东区啊，我好心虚哦。东区，哎，在东区，哎，好歹我以前是当酷的阿妹鬼啊。哎呀，我自称自己是东区红玫瑰啊，要不要嫁吗？啊啊，结果啊，要不要不？没有红玫瑰了呀？没有没有，哎，因为我把它洗掉了，洗掉了，因为怕玫瑰膨胀变成百合花。它都开花了，我怎么办呢？开花了，对，所以我不好意思啊。结果呢，我就走在东区，就忘记了靠腰，竟然忘记穿奶罩。没啊，反正路上也没人看我，没人认识，没关系啦。就将就，将错就错，你知道吗？反正会忘记穿。那个是靠近的兵嘛。啊，跟奶罩有什么关系？哎呦，没穿的啷啷。啊喂，啊没人看我嘛。对对对对，大家都 focus 在你的脸上。哎呀哎呀，啊有一次真的那个老板也很奇怪哎，怎么奇怪？他就乱。跟今天温度一样啊，那我就穿了这个低胸破低领啊，穿 new bra， 哎，搞不好我被 get 手啊，我想太棒了，我终于要去车上了，终于终于，结果我就手一直这样扶着，而且头跟就奇怪，太热心了，一点要摕鸡腿油我吃，一点要包鸡腿油我，完了，我没要，我不爱吃啊，你知道为什么不要拿吗？我那时候我的 new bra 已经掉到肚子了。啊，本来准备给队友我讲，我就这样子哦，一直一直扶着，我说大哥，我不醒来照啊，紧俏呗，好尴尬了，买来的给就得去啦，给你有没有？我拍摄改工，你也在当我修蛋嘞，等我瞧好有没有？对呀，啊，拍摄改工，毕竟他是男生，是是，嘿，我拍摄改，你来拍摄。当然啦，会啊会啊，你上面这里空空的，下面你又不要有四颗奶，你怎么会不好意思？哎，然后我就改工，紧俏呗，然后我起码踢。气盘嘞，有点生气，有点生气。我来大声讲，我来讲，我买只鸡腿啦，再见。我操，那就掉了，对，掉结果掉地上去，它掉到我的膀胱，一点还能还能行嘞，行的回家。哦，所以这个女生啊，有时候如果穿 new bra， 好辛苦啊，很辛苦啊，哎，所以我不要再跟你们多聊了，而且今天到九点而已，不然等一下可能屁股上面多两片，多两片了，直接跑跑跑跑到后面去了，哎，我爸太开心了，老板又不加我钱了，还有刚刚是谁对我喷干冰啊？那个树，那个小孩哈。小帅哥喷后面就算了，我你要跨秋一样为外宾搞喷，动作你我吸痰的呢，然后就其他动作我做该呢，吸尘器对着我这样子喷呢，然后我还真的很乖的吸上去，很像耳鼻喉科在清喉咙，有没有？小鲜肉的份上有没有？就算了，就算了，我原谅他咯，旁边那个拉那个大鲜肉就不行了，对，我揍他，就直接动手，他贼我，哎，他动作不能太大，怕掉下来，对对对，后来刚刚给刘朋友来清安很。好，来，你可能家就大概是那个口满说对，天天开心，天天今天赚很多很多的现金。啊，这够鬼了啦，够鬼啊！啊，涛哥，涛哥，你外港就好几年呀？我只会这一句而已。那你教我，教我啊！哦，就大概心态给我满说对。啊，不是一样。好啦好啦，就大概新的啦，翻身哦！你也太跳痛了吧？不是，突然间跳到这个音高，我都是想的。翻身哦！你也突然间跳太远了，然后我不要在那边做破地去嘞。哦，是是是。哎呀，来，最近就无用了。无用，这样很好啊。哎呀，哦，桃园刘德华嘞啊。哎呀，桃园刘德华。刘德华。哎，刘德华。刘德华。好，来，啊，个咧，人家做那个店家哦，希望大家给那里的行李哦，拢会带样的荷包满满满，财源滚滚。对对对，啊，咱给那里的布袋店哦，都一年一届哦，中元庆展咱的普渡的暗花。下晡是拜拜，啊，拜了以后，给他下晡哇加顺喜，所有的这贡品都非常的丰富，没错，啊，祈求到咱给留咱的好朋友哦，大家都会让大发利市大赚钱哈，啊，给咱今麦七尾时啊，已经要到尾声了，对不对？没错，你希望瑞奇哦，爱给你哦，让路哦，让路哦，要讲是不是？要拉新的贡献哦，哎呀，因为你出来嘛，就，这我已经绑了呀，等一下。
你笑得意啊？哦，你搞破啊！我跟你讲，叫鬼节，叫鬼节。哇，牛逼！阿婆要放牛，甲讲叫鬼节。唔是，咱在看到鬼，嘿，搞破高凌风就起来。诸葛亮干唔好，我要看诸葛亮也可以呀、啊啊，所以我一直在那个突破我自己。我很怕那个苏大哥在下面听啊，我很害怕，所以来小大家小笑一下咯啊！哎呀，咱就无要紧啦，因为大家拢是一家伙啊！你帮我，我帮你，大家多么和谐啊！让你度过五度八关啊！五度八关是怎样？三关五位呢？好来。跟咱个好朋友来一个唱哦，做一个好朋友啊！小姐，小弟好啊，嗨，谢谢。啊，先生，你莫暗送在心内哦。啊，你早被拉起来了啦？没有没有，我来借招，因那可怜呐。因为我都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可以撑，所以他就刀拢无彩色皮啦，啊，无涂袜子，我会辛苦啦。啊，我家那头发碰晒晒啊。来继续，好，来带来这首《哈秋大》。